抽空溜缝赚点小钱，赚点明天菜钱。看，拌粉跟螺蛳粉谁好吃？是这样子的，我回答一下，拌粉跟螺蛳粉我都特别喜欢吃，但是有一些宝宝他是。就像有些人他不爱吃香菜，不爱吃那个芹菜，对不对？对的。像这种有味道的东西，就是螺蛳粉，它也有一批受众人群，就是喜欢吃的人会非常爱，但是不喜欢吃的人闻的那个味道他就会不喜欢。但南昌拌粉不一样，南昌拌粉它是大众的味道，它是只要你爱吃米饭，只要你吃粉这个东西，你就一定会喜欢，因为它没有那种就是比较特殊的那种东西在里面，它就是真材实料在里面的盐就是酱醋茶那种东西，对不对？没有酸味，没有甜味，没有脱氢乙酸钠，孕妈妈可以吃，老人小孩都可以放心吃啊。这个超级好吃，吃完还想吃。是的，赶紧囤，赶紧买，现在能买赶紧买啊！现在年货节呢。小辉，你回答一下公屏啊。好。用热水泡5分钟，现在天气比较凉，可能会需要多泡2。开水泡，给我拿个橙子来吃，放上。好了，开水泡5分钟。看蹄膀，什么蹄膀啊？我这里没有样品啊。宝贝。我们家粉，我这个问题我要很认真跟大家讲一下，那个粉的包装呢，鲜米粉。我们家米粉发给你的时候，我们都是给你选择的是长的，因为我们不会说去给你发断的。为什么会断？因为我们家米粉没有添加胶，我们很多孕妈妈在吃的，如果添加胶的话呢，孕妇是不能吃的，知道吧？我们没有添加胶，所以它会断，运输过程呢就是会断。但是我们家会愿意处理售后，如果你收到拌粉啊，很断了，就是你真的实在接受不了，断的这么紧，很夸张那种，你就找客服拍个照给他，让他给你处理售后，好不好？好。因为我们家这个粉里面没有添加胶的，可以看得到，一掐就断，一捏就断，我们要温柔一点对待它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已经是熟粉了嘛，是鲜米粉，对的，很容易熟这个。这一碗太多了，我这想想我吃1碗半吃不完了。留给我妹妹吃这碗，好不好？好。要再加热一下，是的。好多，分量半斤多，一袋是半斤多1碗，我真的吃饱了。8折找小助理，8折找小助理啊！妹妹说她去穿她花裤子，小助理我主页有艾特出来，我主页有艾特。橙子不大，它是这样的品种啊，姐妹，它就是这样的品种。可以放多久？南昌拌粉可以放多久啊？3个月，常温保存3个月。我在卡赞大眼睛。哦，橙子我们没有打蜡，营养储存。你们收到手之后一定要把它划开包装。蒜蓉酱解锁1个新吃法，当火锅带你这太哇塞了，宝宝，你试一下拌饺子吃。